Hello， 同学们大家好。上节课呢，我给大家讲解了 TypeScript 在编译过程中涉及的一些原理性内容。比如说，当我们在工程里面运行 TSC 的时候，它会使用 tsconfig.json 里面的配置项作为编译的配置项。根据这些编译配置项的内容来决定怎么进行 TS 文件的编译过程。那如果我在这里直接运行 TSC， 它是会使用 tsconfig.json 里的内容的。但假设 TSC 后面你跟一个文件，这个时候它并不会使用 tsconfig.json 里面的配置项，而是会使用默认自带的配置项啊，这一点要注意。有的同学就会提出这样的一个疑问：之前呢，我们用过 ts-node 这样的一个工具去运行 demo.ts。那如果你用 ts-node 这个工具运行 demo.ts 的话，它会不会使用 tsconfig.json 这样的一个配置项作为它编译过程中的配置内容呢？实际上它是会的。大家可以打开之前的项目呀，做一些测试，实际上你会发现 ts-node 这个工具底层它会使用 tsconfig.json， 这个和 tsc 完全不是一个东西，大家要注意一下。那这节课呢，我们继续来讲tsconfig.json 里面一些其他的常用的配置项。首先我们举这样的一个例子，假设现在我创建了一个文件夹叫做 src， 因为一般我们写 TypeScript 代码的时候都会把我的 TS 文件写到 src 目录下。 OK， 那我呢希望进行 TSC 编译的过程的时候能够自动的把 demo.ts进行打包，同时放到一个 build 的目录下。那怎么做呢？我们可以啊在这里去写，大家还记得吗？写 files 对吧，写 include exclude 对吧。当然你也可以换一个写法，我们到下面去找一个地方叫做 root dir。 大家看啊，这里有个 root dir， 你可以看后面英文的注释，它说指定输入的文件的地址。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 root dir 这块去写一点内容，比如说我让它是 src， 保存一下。上面呢还有一个 out dir， 指的是你编译过后生成的文件放到哪里去。那 out dir 呢，我可以写一个 build 目录，保存。这两个配置项打开之后，我们运行 tsc 回车，哎，是不是 build 目录下就多出了一个 demo.js 的文件呀？好，这就是 tsconfig 里面 root dir 和 out dir 对应的配置项，它编译过程中起的一个作用。再往上看啊，这里还有一个 incremental true 这样的一个配置项内容，指的是增量编译，也就是之前编译过的内容我不会再编译，只编译这次新增的内容。那它是怎么做到这一点的呢？我可以把它打开，然后我们重新运行 TSC。 你会发现把它打开之后，这里会多出一个 tsbuildinfo 的文件，它里面会存储上次编译过程中的一些信息。那这次编译的时候，它会和上一次的这些信息做比对，已经编译过的内容我就不编译了，没有编译过的内容我再重新编译。所以这是一个渐进式或者说增量式的编译的配置项。我可以在这里先把它注释掉，刚才大家已经看到效果了。我们再往下写啊，在第八行我们能够看到一个叫做 allow.js 的配置项，它指的是是否允许我们对 JS 文件同样的也进行编译。现在我们知道啊， TS 文件是肯定能编译成 JS 文件的，而且这里呢我们写了一个 target ES5，指的就是我要把 TS 文件变成 ES5 的这样的代码结构或者代码语法风格。现在我们看 demo.js 里面，它确实是一个 var 这样的变量 ES5 的代码。好，那我呢想，如果我这里再去创建一个文件叫做 JS 文件的话，比如说叫 file.js， 这里我写个 ES6 的代码，比如说 export const name 等于 del 的话，然后呢我希望这种 ES6 的语法在这个 JS 文件里进行编译的过程的时候，也能把它帮助我做一个翻译，变成一个叫做 file.js 的一个编译过后的文件，变成一个 ES5 的语法，能不能够做到这一点呢？我们试一下。
我们运行 TSC 进行编译，你会发现它没有任何的效果，它还是 demo.js 文件，里面还是一个 teacher， 剩下什么也没有，也就是 fail.js 文件并没有被编译到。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就可以用 allow.js 这样的一个配置项，我们再把它打开之后进行一个 TSC 命令行的运行， build 目录下这个时候就会生成一个 fail.js 文件，里面呢会有一个 ES5 的语法啊，对应的是 export.name 等于 del， 这样的话一个 TS 文件也能够在 TSC 运行编译过程的时候被它进行一个完整的编译。那这就是 allow.js 一个配置项的内容。check.js 顾名思义就是对 JS 的语法进行一个检测啊。假设我这个 fail.js 语法写错了，比如说 const 等于一个字符串，然后 console.log 一下 a.b.c 保存。现在我其实是知道 a.b.c 肯定是报什么 undefined 的这样的一个错误的，但是语法上并没有提示，原因是 tsconfig.json 里面我们并没有去检测 js 的语法。那我可以把 check.js 给打开，然后呢你会发现这个时候它就会报出 b 不存在这样的一个语法错误了。所以 allow.js 允许我们对 js 文件进行打包编译，而 check.js 允许我们像对 ts 文件一样对 js 文件进行语法上的检测。保存一下，当然我这里啊先把这块讲过的知识点就先注释掉了。我们再往下看，像 source map 呀，指的就是打包的过程中生成代码的 source map， 这里我们也可以打开看一下。我把 source map 打开回车之后呢，大家会发现啊 demo.js.map 这样的一个 source map 文件就会给我们生成出来。 OK， 我可以把 build 目录先删一下，咱们再往下去看看别的东西， source map 先注释掉。那这里其实还有一些比较常用的东西啊，比如说 no unused locals， 也就是没有未被使用的这种局部变量，这块我可以开启一下啊，我先不开启。在 demo.ts 里面呢，我写了一个 teacher 冒号 string 对吧，然后呢我 export default或者 export const name 等于 del， 我写这样的一个东西，也就是在 demo.ts 文件里面我有一个 teacher， 我有一个 name， 但是 teacher 呢其实在外部并没有使用到，它是一个局部的没有意义的变量，没有被任何地方使用，写它其实是多余的。但是现在没有任何的错误提示，当你把 tsconfig 里面 no unused locals 打开之后啊，再回到 demo.ts， 它就会爆出一个问题，说 teacher 被定义但是没有被使用，所以它就会报警告，这就是 no unused locals 的一个作用啊。好，同理 no unused parameters 是针对函数的，比如说我这里面定义了一个函数啊 function 叫做 fn name string age number console.log age， 这个时候不会报任何的错误，但是我们都知道这个函数的 name 参数并没有任何的作用啊，代码里我并没有使用它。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对 no unused parameters 的这个参数给它打开之后呢，来对这种函数的参数进行校验。大家看，当你打开之后再到 demo.ts 里面去 name 这块，它就会报一个警告提示你这块写的有问题，当然它是一个警告而已，并不是一个完全的错误提示，也就是不会飘红只会飘黄。我们再往下看，这里呢涉及到的是一些模块引入上的内容，这些内容啊我们会在后面的实战课程里用到哪给大家讲到哪里，当然呢有一些比较容易懂的点也可以给大家提一提，比如说 base URL 它指的是我这个 TypeScript 的项目它的根路径是哪一个路径，如果你写这样的一个相对路径，指的就是还是以当前文件夹的根目录为根路径。好，再往下啊，
这块是关于 source map 的一些配置项，而下面的这块东西呢是 TypeScript 里面关于 decorator 和 metadata 相关的一些比较复杂的新的特性，我们也会在后面的课程里给大家尽量多的进行讲解。那么如果大家对这些配置项很感兴趣的话，你可以逐个的去进行实验，也可以打开 TypeScript 的官方网站，进入到上节课给大家提到的这个页面里面。在这个页面里面呢，你可以看到 AllowJS 啊，我们这节课讲过的包括 BaseURL 这些内容具体它的意思是什么，大家可以根据这个文档逐个配置项进行学习。当然你可以看到啊，它很类似于 Webpack 里面有非常多的配置项。那我建议大家呢，把基础课上讲到的一些配置项掌握了，在未来你的工作之中用到什么去查什么就可以了。那关于配置项的讲解到这节课就给大家讲解这么多，大家加油。